好饿的毛毛虫。小朋友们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听故事了吗？鳄鱼先生已经准备好了。那我们现在开始讲故事吧。好饿的毛毛虫。我们看第一页是五颜六色的，有很多的点点。好饿的毛毛虫，这本书它要献给我的妹妹克丽斯卡。月光下，一颗小小的蛋躺在叶子上。星期天早上，暖和的太阳升起来了。哦，一身一条又小又饿的毛毛虫从蛋里爬了出来，它要去找一些吃的东西。星期一，它吃了一个苹果，可是肚子还是好饿。星期二，他吃了两个梨，可是肚子还是好饿。星期三，他吃了三个李子，可是肚子还是好饿。星期四，他吃了四个草莓，可是肚子还是好饿。星期五，他吃了5个橘子，可是肚子还是好饿。星期六，他吃了一块巧克力蛋糕，一个冰淇淋甜筒，一条腌黄瓜，一块奶酪，一节火腿，一根棒棒糖，一块樱桃派，一条香肠，一个纸杯蛋糕和一片西瓜。晚上，毛毛虫的肚子好痛，好痛。第二天，又是星期天了。毛毛虫吃了一片又嫩又绿的叶子，觉得舒服多了。现在，毛毛虫不觉得肚子饿了，它不再是一条小毛毛虫了，它是一条又肥又大的毛毛虫。它造了一间小房子，叫做茧，把自己包在里头。它在里面住了2个多星期，然后把茧咬破一个洞，钻了出来。毛毛虫变成了一只漂亮的蝴蝶。小朋友们，故事讲完了，好听吗？张老师，我觉得这个故事很好听，谢谢你喜欢，也希望小朋友们会喜欢。再见，小朋友。哦，再见，小朋友。我们下次见。